昨天啊，我们是停在了一个马路边这边过夜了。哎呀，这边过得也还挺舒服的，就是晚上特别的安静啊。嗯啊，晚上好凉快啊。嗯，这边温度只有十几到二十几度，睡觉特别舒服。你看这停车后面行，这西瓜你猜是那个啥掉下来的，还是它长的呀？这还有个西瓜藤呢、哦。嗯，我看见，路边都能捡到西瓜。哎呦新鲜的，我去，野生的呀，看起来像熟了、啊、他这里有两个，别把人家拍烂了，这路边是没人要的呀。哎，大白，不要吃了，我怕绿化带这边有打药了。阿白，不要吃草，我带你到大草原去吃啊、哦、不要吃路边的。这路边都有两个西瓜，笑死了。你这阿克斯这边就是那种瓜果特别多、哦、瓜果特别多。嗯，大白不要乱吃草了，拿你狗粮出来，把白新狗粮拿出来给它吃啊。你给它来换着吃喽，吃狗粮喽。大白给你买的冻干粮，那个也是肉做的。来大白，你的新狗粮啊，看喜不喜欢啊。喜欢，自己掉的。来，自己掉不动，太重了，他知道太重了啊，不要。今天给大白吃这个狗粮，待会儿呢中午的时候啊，我们找个地方去吃那个啥，吃抓饭去，又馋抓饭了，感觉又快半个月没吃了吧。一到能吃饭的地方，你就天天一大早就想着中午吃啥了。对，那必须的嘛，那叫什么来着，嗯，在新疆你不吃美食真的是感觉是一件非常遗憾的事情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一想到那个抓饭嘛，其实口水又流下来了。嗯，今天中午高低给你整一个羊腿抓饭，给我还是给你啊？给你。拿走，哈哈，买着倒给我吃。嗯，也掉烂了呀，太重了，他知道掉不动啊，拿回去吃，走。这早上还是给大白煮了这个胡萝卜、鸡胸肉跟鸡蛋呢、哦。嗯，生活大白的生活质量不能下降。我想用两盆，看他喜欢吃哪一盆，这自制的、嗯、等下把他狗粮到这里，看他要哪一个。 大白看他喜欢吃哪一个哈。嗯，加蛋呢，今天自制狗粮。哎，那里还有南瓜。嗯，南瓜。这一碗是这个冻干粮啊，冻干加上那个狗粮。嗯，它是这各种肉冻干的是吧？嗯，你看鸡肉、鸭肉、肉什么的。这两碗狗粮，两份狗粮，一个自制的，一个这个冻干粮，让大白选一选啊，看他吃哪一个。你猜猜他吃哪个？我猜他肯定吃这个。走，不能动啊。嗯，这个碗呢以前被大白舔过，所以这个碗就给他了。嗯，来。大白选择的时刻，大家可以猜一猜他选哪个。我猜这个。一、二、三，吃吧，吃了，选吧。哎呦，怎么选那个呀？我赢了，看到没有？这狗粮香啊！这里面那个冻干，它那个……哎，不要吃了，到处都是。这里面冻干里面东西还蛮多的，有鱼、鸡、鸭，什么都有。它怎么回事啊？一口一口的，配着吃的，它要搭配着吃，是不是啊？他想搭配着吃是吧？当然要搭配着吃才是正确的。怎么样，吃口这个？这碗不要了吗？嗯，你别想一想，他是在喝老快。他觉得这个新鲜，他没吃过，他想尝一尝，然后尝一口又吃这个了。嗯，说不定他还觉得这个好吃，你信不信？那这个不要了啊，大白，那这个不要，我拿走了。你看，我的天，啊，完了，被你养刁了。真的，你看拿走他都不心疼。怎么样？别，以后还是配着给他吃吧哈。你看，这一口那一口的，把那个倒进去给他吃呗。嗯，哎，他要搭配着吃啊，白叔。嗯。啊，我给你搭配着吃，你看吃一口这个，吃一口这个，我操！啊，给你搭配着吃，那以后就这样子搭配着给他吃吧哈。嗯。看到他也挺喜欢的感觉哈。嗯。啊，看到白吃的，我也饿了。有来吃饱了，我们继续吃了啊。下到这个城市里以后啊，我们每天想的就是
下馆子，把新疆美食再吃一遍，真的是。今天中午呢，我们过来吃这个抓饭，哇，这抓饭也是很香啊，多少天不吃也很香。这个点不知道，我们来的有点早啊，不知道现在饭有没有好。吃饭吃早了吗？对。老板抓饭好了吗？前面还在吃饭呢。老板抓饭好了没？好了。好了。就前头抓饭的。羊腿、羊肉、羊排。哎，给你安排个羊腿怎么样？吃你吃个羊腿吧，一个羊腿，一个羊排。老板，羊腿有没有？今天没做羊排。今天没有做羊腿啊？没做羊腿的话。羊排没有了。有。对，一个羊肉，一个羊排吧。本来想吃个羊腿的是吧？没吃着。你看你这个也是在腿上一部分了。羊腿切开的，也挺大一块的，30一份是吧？还可以，我这是羊排。哎呀，也可以吃抓饭是吧？尝一口看看，口水要流一地。我这还配了点小酸奶。还是那个味儿。还是那个味。对，我觉得抓饭在那个店里吃啊，感觉会更好一点哈，感觉更香。你这个有点肥呀，那肥的好吃吗？看看吧。香啊。嗯。这抓饭吃不腻哈。好吃。这必须得加个饭。必须加个饭。或者酸奶消化一下。酸奶你拿回去给大白吃。甜腻。一咬就化了。我的天，有没有像那个跟那个大白肉一样的哈？羊排。羊排，你那羊排是？那个。对。我还吃瘦的吧。他这还放了鹰嘴豆。哎，真的好久没吃了哈。配点皮鸭子。皮鸭子也好久没吃了。手都在颤抖的，这两天吃饭。太激动了是吧？这回归正常生活多幸福啊，是吧？对。来，剩下半盘给你。你的胃口可以啊。吃抓饭我觉得还是要到这种专门做抓饭的地方吃的要好吃一点，新鲜一点啊。对，还配了一碗汤，这汤喝的挺暖和的。吃真奶，让白白也尝一尝。必须的嘛。那个肉我一般都放了有那个皮牙子哈。兄弟俩好。吃的好饱哈。这家那个抓饭还是不错的。专做一般专做抓饭的地方我觉得都挺好吃的。对，他就只有抓饭，其他什么都没有。对哎呀，想吃个羊腿没有啊？你就想啃个羊腿是吧？给你啃，是我啃。你觉得我啃得完一个羊腿吗？你啃完我再吃。是吧？明天师傅我已经好了，明天我们吃拌面。明天吃拌面。饺子喝酸奶不咯？哎呀呀呀呀呀呀！先上个厕所去。好的，我要先喝酸奶。好，坐什么？来，坐什么？坐下。好开心啊！好开心哦！给他带点吃的，他就特别开心。好吧，你的最爱酸奶，你先喝酸奶啦！哎呦，有口水都流了，你看他。那尾巴摇的扫地呢。来。来。一袋子都是你的啊！只要带点，吃的给大家就特别。你看这个造型像什么不？像给那个马吃草。在脖子上吃了的吧？挂着。闷死了，给他放地上放了点，给闷的没气了。好，哎呦，好喝啊，酸不酸呐？特别喜欢喝酸奶，喝一点应该没事哈。吃完饭呢，我们再过来买点东西，买点肉。昨天忘记买了，真的，还是觉得这个羊肉香啊，彻底就是没羊肉了。买点羊肉，这边有一个这个鲜肉啊，应该是牛羊肉嘛，各种的应该都有。走，
疼一点点。不买个一两只腿放在冰箱里，总感觉有点慌。就算平时没事都得疼两只腿什么之类的哈，疼个一两只。牛肉还有吗？牛肉。还有个琉璃鸡。哇，牛肉。羊肉，这么多羊肉。看来不错哈。那么羊肉怎么卖的？羊肉。啊。70。这不愧是那个啥牛羊肉专卖的店呢。全部都有，那腰子吗？好像是哈、哦。腰子，腰子。这是那个腰子吧？这是那啥、啊，牛鞭。牛。应该是牛舌啊之类的。嗯，这个呢？这个是什么肉不知道？还有一个甜腿的。这牛肉要啥？要厚一点的。好。前腿。前腿要多少？就是那，就要一个前腿就行了。对，嗯。再加点排的，加嘛。少一点。啊，可以。少一点，少一点。OK。排排少一点。这个是什么羊啊？70。哪里的羊？这个是。本地的。本地哪里的？阿哥是哪里的？都玉树县的。啊？温树的。不是。我们喜欢。78吗？哎，这不是。没。外面按过了。啊。还要搭点干呐、啊，一点点。哎，搭点，必须不要干呗，不要干，不要干呗。前腿都搭的有干了，后腿有尾巴有。前腿加了点排，脖子还搭。前腿就都搭的有干了，156。好吧。你看我又给你搭了一点点，100。嗯。140克。多不多？多一些。多一些。好了，来了好几袋肉，牛肉、羊肉都有了，这牛里脊。对。我们在这边的话。一个大羊腿，小羊腿，小羊腿，然后再加一点牛里脊嘛哈，吃完再买吧哈。对，不要疼那么多，自己稍微信心一点。我感觉菜市场的要好一点哈。我也觉得。这边白天还是有点热，赶紧把热放冰箱里吧。嗯。嗯，有肉有菜，不慌啊。我跟你说了，不用慌。慌怕了，有阴影了。嗯，拜拜。下不来了，拜拜啊。嗯。这个牛里脊怎么还带肥肉的哈、哦？是，嗯，是不是牛里脊啊？我也不知道，两个都不带肥肉哈。对，带那么块大块肥肉哈。等一下再帮我们看看这是不是牛里脊这个。反正买不到像我们上次买的那个草标养牛了。嗯。牛里脊怎么认的哈？对，这两个羊一起。之前买的没有肥肉，我记得哈。对，它就剃得干干净净，就是跟牛排一样的哈。嗯。哎，我觉得这个肉还得去菜场买。嗯哼。你发现没有？嗯，多少钱一公斤？78。这个还搭了一块杆。说实话，这个搭杆子啊。第一次买搭杆子哈。对，第一次买羊肉搭杆子的。之前有搭肥油。搭肥油我能理解，但是搭杆子我觉得。啊，因为这杆子，说实话，这杆子煮给大白吃吧。煮给大白吃吧。这杆子估计他卖不出去了。